可是我告诉你，我平常一直在咳嗽，我在学校一直咳嗽跟这件事情没关的，因为我从早上开始我都没有尿裤嗽，然后到学校准备要下课，都还没有咳哦，我跟你讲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阵，就是3次有咳，3次没咳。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尿裤子就是要解决。接下来每天要看电视的4件事情，自己讲。从上学不脱，然后阿嬷家不脱，阿嬷家回来不脱。第3，洗澡不脱，刷牙不脱。